定式化妆棉，敷在有黑头的地方，五分钟左右。贴住皮肤，按下开关，轻轻晃动美容头，吸住皮肤。大孔美容头吸不到的地方，如鼻翼，可换小孔美容头。吸完黑头后皮肤发红怎么办？建议使用 Good Sky 补水仪冷喷，可使皮肤嫩滑，毛孔变小。换隔离棉垫，向上倾旋，取下美容头，用针或棉签挑出隔离棉垫，取出新的隔离棉垫，装在吸气口。隔离棉垫3至5个月更换一次即可。